殿下，您这儿竟也有医书吗？殿下，殿下，偶然听长姐说起了茉莉汤今日才得一试，可惜如今的茉莉比不得夏日清香，殿下喜欢便好。殿下，您这儿竟也有医书吗？若无他事，你先回去吧。是。主子，不可。元琪，殿下，收拾一下，我们搬回去。是。殿下。这画怎么画成真好。时辰尚早，若你我此刻登高远眺，可观远方山影湖畔夜景，更有半空云气连前过，四面凉风天上来，又是何等的快意。走，不回宫了，现在便去。殿下，夜已深了，我不懂诗也不善画，去了也只能扫兴。殿下若有雅兴，明日可以邀臣子们把臂同游，岂不更好？罢了，我自己去便是，你先回宫吧。殿下，还是这脾气。城上高楼妾太清，晚来临眺数晴明。西山苍翠连东海，南极舟车会北京。红锦园林宜夕照，黄云龙母见秋城。长空默默清无际，目送飞鸿万里征。如何？好诗啊，好诗。殿下，昨夜登楼远眺，难道舟上有美人？什么眼神啊，夜深人静哪来的美人，有女鬼还差不多。这越看越像一个人，满口胡言。不过信笔而就，哪里像？是是，不像，奴婢眼花，看错了，看错了。哼！奴婢该死，奴婢该死，奴婢该死。
殿下。殿下，刚送来的金玉羹，知道您不喜太甜，特意吩咐他们蜂蜜少少的放了，只用了桂花调味，您尝尝。殿下，今日不是写字就是画画，不必处理政务吗？我难得有空，多陪陪你，不好吗？从前先帝在时，不是带您北巡狩猎，就是逼您协理政务，奏章总也看不完，连我都见不着您。如今殿下得了空闲，我自是欢喜，只是父皇登基未久，政务繁多，殿下身为一国储君，理应多为他分担才是。那也要他愿意让我帮他分担才行。殿下，该凉了。我来了。太子妃，殿下他……看来过去的一切，殿下一刻都未曾忘记。